5毛钱买了2颗大白菜，做个好吃的腌酸菜。这是放阳台上晾晒发软后的样子，去掉根部，把叶片一片片掰下来备用。2颗白菜大约7斤重。准备600克大米，淘出大米水，多淘几遍。把淘米水倒入干净无油的锅中，大火煮开后关火，放凉备用。把白菜叶片整齐地码进玻璃罐中，每铺一层都压紧实，装了满满一大罐，倒入放凉的淘米水，盖上盖子密封起来，放置10天左右就发酵好了，好吃的酸菜就做好了。这种方法可以做芥菜和萝卜缨，家里有食材赶快试试吧。